我们就是要去明都，还请神龙放行。我是六界中妖如沙粒的区区凡人，就想进入明都，你们可知这明都是何地啊？我乃昆虚琼华派弟子，专司修仙问道。我知道明都，乃是人元神消散之前所聚集之地。若非情急，我们绝不会来此叨扰。妄想修仙的凡人更是可笑，千秋万代之间，随心乱飘能有几人？不如顺应天命，等你们生老病。 此之龙，让你们的元神进入明都吧。我们等不了了，我们今天一定得去明都。回答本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云天河。神龙，我知道你镇守不周山，但是我也有想要守护的亲人。我们今天一定得去明都，取得应影救他。如果可能，我们还可以救更多的人。哎、那个神龙，你千万别生气啊！天河他不太会说话。不是说了吗？中国长老叮嘱我们一定不能激怒他的。 数千年了，本尊听到的都是卑微凡人公主欺负的话，还是第一次听到如此狂言。好，我给你的机会，但你要经过本尊的考验。好了，什么考验？叶赫<好>，我们只是凡人，如何能接受神尊的试炼？我感觉他没有杀气，而且我们进入冥都，无论如何都要经历他的试炼。那就让我试一试。 神龙，我接受你的考验。林天河，你的胆识值得本尊欣赏。你若能够抵挡住本尊一击，本尊就会打开通往灵都的路，否则本尊就算运气被猎人杀去。 凡人法术弃阳之力，你们有所追求，就要付出代价。神尊所说的试炼，到底是要帮天哥，还是另有他意？天机不可泄露。云天歌，封神令中后羿射日弓与这追月弓本是一对，你若能取得，才能与本尊抗衡。神龙，我就算通过你的考验了吧？能让我们去明都了吗？本尊不会食言的。 但此冥渡有去无回，如何重返人间，需要你们自己想办法。只要尔等不闹出乱子，此法术三个时辰之内，可让你们的生命之气不被察觉到。多谢神龙为我们护体，今日之恩。 不云天河，定当相报。本尊镇守此地有九千九百年，即将功德圆满。不过是几分功德罢了。云天河，本尊今日如你所愿，但有朝一日你尝遍世间心酸，或许就会怨恨。 圣龙说：“神农之伤，凡人无法治愈。那你的伤怎么办？”没事的，灵伤，我又不是凡人，我体内有磅礴灵气，你不用为我担心。嗯、时间紧迫，我们赶紧进入。